老表们，这霸道刚刚冲了一把，发出这种异常的声音，更的，咋回事？我刚刚听到声音不对啊，以我3年的越野经验，这声音不对呀。我的天哪！看到没有？这声音怎么搞？这声音是怎么回事？直播间老表们，各位大神们，这声音是怎么回事？是不是差速器？你的档位是不是没挂上啊？我在想老表，你档位是不是没挂上？重新挂嘛，重新熄火，重新挂档。把火熄了。重新挂档，这咋回事呢？我没遇到过这种情况。是不是大盘齿给少了？是不是牙包少了这？一般情况下不会有这种声音啊。那估计就是牙包少了，就是大盘齿、行星齿啊，齿轮打烂了。我看这种情况估计是这样，但是我没开过霸道，我具体也不太懂。也还能到吗？到了没事，进档就坏了可能。我试过一个情况，齿轮坏。开不到，到了没事，应该是齿轮没出问题了。那就可以了。霸道没那么容易坏吧？霸道。应该没什么问题，我估计。那齿轮的问题了，我估计。这是不能使劲了吗？是没力了。倒车很淡定。对，前进档就不行了。老表们，谁能帮我解释一下这个霸道是什么原因？然后嘎嘎响，后来他又开上去了，又没事了。你们哪位大神给科普一下？我是没开过霸道啊，我是不了解，但是听的声音肯定是不对。但是后来他又能开上去，哎，来个大神帮忙解答一下，为什么会发出这么响的声音？这个霸道。